我也要开录影，差点忘了。好，这个大家好，欢迎来到这个开源教教我的活动。今天是我们第一次线上举办，所以刚刚跟那个 James 一起拍出一些困难，因为我本来是用那个摄影机跟加电脑两个一起录的，现在只有一个输出画面，就变得有点不太会。好，然后我们是开放文化基金会哦，我是 Rock。那我们每个月都会举办这样的教学活动。那各位如果想要听什么主题的话呢，只要是跟 Open Source 有关的，或者是有一点点有关，那无关也没关系，也可以哦。只要那个讲师愿意用他开放的心灵跟我们交流，愿意释出他的这个简报跟投影片的话。我们都可以请他来跟我们分享各种的主题啊。然后今天呢，是请到 James 帮我们讲这个 Drupal 跟 RESTful API 要怎么样快速的打造你的这个管理的后台啊。那我们就给 James 鼓励一下，我们就开始了。哎，对，等等，那个过程中如果遇到任何问题哦，刚 James 是说随时都可以发问哦，那你可以举手，也可以打开麦克风。好，直接问问题。那大家不要客气，就是随时发问。好，那我们请 James 开始吧。好，大家好，我是 James。OK，那刚才就如 Rock 所说，那在过程中，如果大家有任何问题的话，右下角有举手图案可以按一下，那我会暂停。那讯息聊天室也可以随时打，那我会随时注意这样子。OK，好，那就让我们开始吧。OK，好，那我先简单做一下自我介绍，我是 James。那我本身是关键评论网媒体集团的后端的主管，对，那我还曾经当过以科技的技术长，那之前也是 Drupal 台湾的社群的发起人之一，这样。OK，好，那在开始之前的话呢，先跟大家讲一下，就是因为今天是礼拜四的晚上，那刚才发现好几个人还在公司，还有人要重新加入，OK 哈，OK 那个，所以呢，我们今天就用比较轻松一点的心情来听。那所以呢，你们在这过程中，你们可以拿起你们的便当、零食、饮料，那你们可以把它当成一个 podcast 或者 BGM，就单纯的收听也行。那在过程中，如刚才所说的，你可以随时提问。那今天的这个主题的话呢，我们也不会写任何程式。OK，那今天的议程我们也会做一个录影，那之后 Rock 会再把它放到网络上给大家，就是再去做翻阅这样。好，那首先的话呢，我们今天要跟大家讲的东西是包含这些项目。OK，那首先的话呢，会跟大家简单做一下 Drupal 的介绍。OK，那会再大家 overview 一下它的一个操作的画面。那再下来就会进到我们主要的主题，就是我们要如何让 Drupal 可以进行 RESTful 化。那还有就是我们通常在创 API 的时候会比较 care 的就是我们要如何做授权的保护。那最后的话呢，有一点额外的内容是我们它的 RESTful 的话呢，我们可以再用它的一个额外的功能叫 Views，然后去做一些更额外的设定，这样子。还有了现在这样。好，那首先的话呢，为什么我们会选择使用 Drupal 呢？OK，那第一点的话呢，如大家所知，它其实本身是一套 CS 的管理系统，就是内容管理系统。那所以基本上其实基本我们现在在网络上大部分的网站其实都是很多的不同的内容在上面，不管是文章、新闻，或者是大家在上面编写的任何资料，它其实都是属于一种内容。那另外的话呢，Drupal 它本身已经有做到很完整的 RWD，不论是在前台的观看页面，或者是后台的管理操作画面，它都是有做到完整的 RWD 的功能。那再下来的话呢，它也是如大家常见的 application，它其实本身在他们的官网上面呢，有很多的扩充套件可以使用。对，那它你可以根据你自己的喜好呢，去还有需求去安装它的一些 extension 来使用。
那最后的话呢，也有关这个今天的那个开放文化，所以它基本上它的编写的语言就是使用 PHP。那它的资料库的话呢，主要也是支援 MySQL 资料库。那当然它有一些额外的一些像是 PG SQL 可以使用这样子。OK，好，那。再下来的话呢，跟大家简单说明一下。我觉得在 Drupal 上面，我觉得它最大的特色就是在于说，他们有开发出了一种东西，叫他们把它称之为叫 Entity。那他们把上面的所有的内容呢，做一个抽象化的动作。OK，那这些抽象化的动作的话呢，它这些项目都可以针对这些的 Entity 呢，帮它设定它的栏位，OK，你可以去指定说这些的 entity 它要长什么样子，它有什么样的内容，什么样的资讯。那每一种 entity 可以是独立的那有不同的 entity 的设定值这样子，所以它有不同的制定的 field。OK，那这些 field 之间呢，也可以之间去做互相的关联，比如说某一篇文章其实是跟另外一篇文章其实是有关系的，你可以把它是做一个关联的设定，这样子，OK。那再下来的话呢，它在显示上也可以根据每个东西去显示条件或者显示的环境呢，去决定它要显示的方式。那你可以根据每个的栏位去指定说，OK，比如说它在全文检视的时候呢，它要长什么样子？那它在条列式的时候应该要长什么样子，都可以去逐一的设定这样子。OK，这是我觉得它最大的特色。OK，那再下来的话呢，跟大家做一下就是 Drupal 的简单的画面的导览。你们现在看到这个画面呢，就是 Drupal 刚安装好的时候会看到的画面。OK，那上面的话呢，就是常见的它的主选单。OK，那应该说它的一些功能选单。那下面的话呢，就是它的那个header 啊，还有 content，还有下面的 footer。OK，那它的主选单就是在那个水滴的下面。OK，它可以看到左边，这边，对，下面这边你会可以看到一个首页，那个就是它的主选单。OK，那我们就是来看一下上面的这些功能。OK，那首先的话呢，第一个是内容。那以 CSS 来说，它就是最重要的东西，也是我们最重要的资产。因为所有的内容，所有我们由编辑或者是使用者去产生的资料呢，都会放在这里。OK，那再下来的话呢，是因为它通常刚装完的时候，它会帮你做一些预设的设定。但是呢，你要做一些额外设定呢，你想要多更多不同的内容类型啊，或者分类类型，或者是不同的 entity 类型的时候呢，都可以在结构这个里面去做完整的设定。OK，那再下一个外观的话呢，那你的画面基本上它是可以使用一种东西，使用版型来去做切换。OK，那你可以在它的官网上面呢，或者是有网络上有一些在购买的可以购买的那个版型，或者是你要自己刻都可以。那你可以选择你现在这个网站上面在前台或者是后台要用什么样的版型去显示。那再下来刚才提到说，我们可以从它的官网上面去下载一些外挂，那它就是可以装完之后呢，可以从扩充这边去设定说我要启用还是停用。那当然你也可以在里面直接做安装。OK，那另外的话呢，你通常 Drupal 刚装下来之后，其实它本身就已经有包含蛮多功能可以使用的。那有些东西它其实是预设是不会帮你启用的，那你有需要的话也可以来这边去做调整，这样。OK，那再下来是设定，那它跟架构有点不太一样的是，架构有点比较是在调整你有这些刚才提到的那些 entity 啊 field 这些的内容的结构。那设定这边的话呢，比较算是一个网站的基本设定，像是比如说网站的名称，或者是你可能一些联络的资料。或者是你可能一些比较基本的一些，比如说你要图片的处理的大小之类等等。OK，那再下来的话呢，只要是系统，基本上都会有人要操作嘛，所以它的使用者管理都在这里。那当然包含你要指定每个人他有什么角色，这些角色有什么权限，也都是在这边设定。OK，
那再下来的话呢，有就是整个系统你可以随时在报告这边看它目前的状况，或者是一些 log 的记录都会在这里。OK，那有些人如果你在第一次操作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些地方比较不熟、不清楚它要怎么使用的话呢，其实都可以在说明这边翻阅一些它相关功能的手册。那你只要在扩充那边有功能启用之后呢，基本上它都会在说明这边被，它只要有写的话，就会在说明这边开通一个相关的说明页面这样子。OK，那再下来的话呢，它的选单你会看到有两个，上面一个是黑色，一个是白色。刚才白色是主要选单的项目嘛，那上面的话呢，其实你可以切换你的选单。OK，那我们刚才看到的是管理的选单，那它预设的时候还会启用一个东西叫做捷径的选单。那你可以根据你一些比较常用的画面呢，只要在星星那个符号上面按一下之后呢，它就会自动把你加到捷径上面。那之后你下次要用的时候，你就不用进到管理里面去找来找去，你可以直接从捷径里面这边就可以直接过去这样。OK，那再下来的话呢，给大家看一下它在 RWD 的时候的样子，它会自动帮你把白色的那一列的缩到左边去。OK，那你可以按一下就收起来，那按一下打开的时候，它就会画面被推出来，那你的内容也会一起被推到右边来这样子。OK，那再下来给大家看一下，就是它的系统状态的时候，比较常可能会需要就是看这个画面，就是它的状态报告。那因为大部分人在一开始使用的时候，可能都会有一些状况。那你可以从这边的话呢，在现在新版的时候呢，它可以在上面最上面这个区块呢，你就可以看到伺服器的一些相关的资讯，包含像是你现在使用的是 Drupal 是什么版本，你的 Web 啦、PHP 或者资料库用的是什么版本，都可以在这边看到。那另外的话呢，你可以看到画面的右边有一个叫做 Last Clone Run。那它是可以跑一个就是定期的那个程式，然后它叫空 job 这种东西。那你可以从这边去看到这个系统目前它最后一次的时候是什么时候跑空 job。你有需要的话呢，你可以在这边直接按执行空，然后就是这个后面应该是没错的话是 OK。你可以在这边看到有一个执行空，你可以直接去手动的执行。那或者是说，如果你发现你有些东西，理论上它应该定期要做一些事情，但它没有做的话呢，你就可以来这边看，说它是不是其实都没有跑。你可能你的空的设定是没有设定正确的。OK，那再下来的话呢，就是下面这边你会看到红色跟黄色这边的话呢，是刚装好的时候呢，或者是你做一些调整的时候，如果它有一些什么发现一些什么错误的话呢，它都会显示在这边跟你说。那你就可以在这边找到一些比较常见的东西，错误是，你就可以去修正它。比如说，有时候可能有一些外挂其实没有装到，或是有一些设定值其实你根本没有设定到，或者是没有去把它关起来。它这边还有包含一些安全的警告也会在这里，这样子。那大概到这边，目前上面呢，以上的话呢是有关一些那个我们整个基本画面的介绍。人有什么地方想要提问的，或者是想要好奇的，都没有吗？好，那OK，那有问题我们再随时提问，我们就先继续往下。OK，那再下来的话呢，跟大家继续介绍就是有关它资料结构的部分。OK，那在你按到架构进来之后呢，画面上你就可以看到像这边有一些内容的文章的结构就会在这里，OK。那你有关你分类的结构会在这里。那如果系统你有启用回应的话呢，回应的结构会在这里，OK。那上面你有看到一个 Muse，OK，这个比较特别，它我们晚点再回来看它，OK。好，那我们先看一下它的分类，它预设的话呢，就会帮你建好一个 tag 的分类，OK。那再下来的话呢，它内容类型的话呢，它会预设帮你建好一个基本页面跟一个文章类型。OK，那我们今天呢，主要的 list 就是我们就会来拿文章来给大家示范给大家看这样子。好，那你进到里面的时候，
OK，好，我先讲完这一 part。OK，好，那进到里面之后呢，你可以看到这些内容类型的文章。OK，它有可以告诉你说它的文章有目前已经帮你开好上面这些栏位。那这些栏位你可以随时，如果你觉得这个栏位在这个项目上你不需要，你可以随时从这边直接去按删除。OK，那你也可以去从按编辑去调整一些设定，包含可能栏位的名字你想要换一下，或者是你想要调整一下它的说明啊，或者是一些必填的项目之类的。OK，好，我回一下这个聊天室里面的问题。那 NGS 跟 Apache 的话，基本上都可以用。那你们现在看到这个画面呢，基本上其实是我自己个人伺服器装起来的。那它是用 NGS 加上 PHP FPM 的。然后呢，如果是这个状态下的话，比较麻烦的一点只在于说，你要去编写一下 NGS 的 rewrite，它才能就是确保你的网址在不管在任何页面下都可以都可以直接去执行那个 index 点 php 这个档案，因为它的路径其实是直接使用就是 slash 这样出来的，不是用 index 点 php 问号的方法，所以你要确保它不论在什么路径下，只要找不到档案的状态下，都会导去 index 点 php 执行。OK，这是如果你使用 NGS 的话所需要的调整。那如果是 Apache 的话呢，它本身里面就已经有附那个 HTSS 可以使用，所以基本上你只要按启动起来之后呢，它马上就可以直接生效。这样。OK，好，那我们刚才看到这些栏位的话呢，它本身刚才提到我们说所有的 entity 都可以对它开栏位，或是做栏位的调整。那它本身你刚装好的时候呢，它就可以支援上面这些画面上面看到这些的类型。OK，所以说你可以根据你的内容类型啊，或者是分类类型这些东西，你需要什么栏位，你就是可以从这边直接去选去开。比如说，我希望它加一个描述，那我可能会开一个 test。那我可能希望它可能有时候可能需要多一些选单的项目去选一些项目的话呢，那我可能会开一个比如说文字清单或者是数字的列表这样子。OK，好，那这个栏位它最大的特点就在于说，所有在 Drupal 里面被设定成 entity 的项目呢，基本上都可以开栏位。所以说呢，包含就是左上角呢，你看到的这个栏位呢，是内容类型，它帮你开好的栏位是。这是文章这个内容类型，它的开好的栏位。右边呢是你看到它 tag 里面的栏位，它预设是没有开栏位的。OK，那下面再下来这个的话呢，这是回应，回应也可以开栏位。那它目前预设会帮你开一个叫做就是回应的内容而已。那再下来最特别的就是使用者在 Drupal 里面本身也是一种 entity，那所以它也可以开栏位，所以。如果你希望使用者在注册的时候，或者是之后可以再加填一些栏位的时候呢，你也可以在这边设定，比如说，OK，你希望他填一下他的生日啊，或者是你想让他填一下他的签名档啊之类的，你都可以在这边增加他的栏位。这样，OK，好，那以上呢就是有关 Drupal 的这整个画面啊，还有我觉得它最大的特色的地方，OK。那有刚才上面这些东西之后呢，我们接下来就可以利用它这些东西来做成 RESTful 的状态。那我们接下来在 RESTful 这边的时候呢，我们不会再对它预设建好这些栏位做一些调整，我们主要是示范一下那个 OK 它的 RESTful 要怎么样的操作，还有怎么样达成它。OK，那在开始的时候呢，我们有请今天的主角就是 REST。那它在预设安装好的时候呢，它并不会帮你启用，因为大部分的状态下其实通常是网站直接去操作，也在这里面直接管理，所以不会使用。但是呢，你可以直接从里面去找到它在核心是可以直接被装起来，它叫 RESTful Web Service。OK，那通常你在装这个装启用或者是安装这些套件的时候呢，你会看到就是你从这边。从这个扩张进来的时候呢，你可以用搜寻的方法找到它。当然，你也可以直接就是一个一个看，你好奇有哪些东西的话，那你就可以看到它的说明，然后呢，还有它的版本。然后呢，它在启用这个功能的时候呢，它会需要启用这个东西。OK，所以通常你打勾按下安装的时候呢，它就会一起把它启用起来，它会提醒你。
那有些时候，如果有一些套件，它可能启用的时候呢，它的相应套件并没有在存在的时候，它这边会写，会提醒你说它是不存在的。那你必须就是到它的官网上面去把这个模组它需要需求的模需呃它的相应的模组抓下来，才可以正常的去启用它。这样那再下来的时候，OK，我们刚才把 RESTful 装起来的。但是呢，其实有一个很大的问题是，它 RESTful 单纯只有启用它的功能。在 Drupal 8开始之后，有一个蛮特别的地方在于说，它的功能归功能，界面归界面。所以说呢，它功能起来了，你是可以用的，但是我根本看不出来可以用什么东西。OK，所以说呢，我们在它在那个官网上面呢有一个套件，OK，我们就是请它来帮忙，它叫做 REST UI。它可以提供一个界面呢，让你去看有哪些的 REST 可以用。那它这些 REST 目前的状态是启用、停用的，还是它有的路径叫什么东西等等之类的？OK，所以我们就开始可以来做安装。那安装的时候呢，你有几个方法可以用？OK，首先第一个的话呢，你是可以从扩张上面呢去按下安装那个 Add New Module 的方法，安装新模组的方法。你可以把你下载好的压缩档上传上去，或者是直接把 Drupal 官网上面那个套件的网址贴上来，它的那个 tar.gd 的那个网址贴上来，OK，按下继续，那它就会帮你去抓下来，然后直接在伺服器上面把压缩档解开之后呢放进去。那当然你也可以自己手动做这件事情，那就是去网络，在它的官网上面呢，看到找到它的那个 leap 的那个路径或者 tr.gd 的路径，然后用 wget 或者是用 CYL 的方法把它解压缩进去。那你会需要解压缩在一个资料夹叫 modules 的资料夹，你会在根目录找到一个 modules 的资料夹，把它放进去，然后解压缩之后，它会你就看到多一个那个你下载像这个是 rest UI，就看一个 rest UI 的资料夹在里面，OK。那这是最常见的两种安装方法。那从Drupal 8开始之后呢，它又多了一个新方法可以用，而且我个人更爱这个一个方法，就是用 Compose 直接装。OK，因为从 Drupal 8开始，它直接支援它的其实连同核心其实都是直接用 Compose 去架开起来的，所以说呢，它的系统本身也允许你直接使用 Compose 来装它的套件。OK。那安装方法其实就跟你平常在使用 Composer 一样，你就是到根目录的时候呢，执行 Composer，然后 require，然后呢，这边的那个套件名称的话呢，slash 的左边一律都是 Drupal，因为它是 Drupal 下面的模组。那 slash 的右边呢，就是它的模组名称。那这个名称叫什么呢？通常就是你直接去搜寻的时候，找到那个模组的时候，那个模组的网址的最后的那个 slash 的后面那最后那一个英文就是它，就是把它复制进来，OK，然后按下 Enter，你就看到它安装的画面就会跟那个 Composer 完全一样，OK，然后呢装好之后呢，你可以到你的资料夹下面，我们刚才说你在安装好，你在下载你的套件，如果你是自己手动解压缩的话呢，你是解压缩在 slash module 这个资料夹下吧，那如果是 Composer 的话呢，它会在 module 下面。多加一个 contribute 的那个资料夹，然后呢，会把用 Composer 装的套件呢，全部都帮你放到这边来。OK，好，那装好之后启用，我们就看得到这个画面了。OK，从这边我们就比较清楚，可以看到它到底有哪些 RESTful 的那个路径可以使用。OK，那你可以在管理的设定里面，有一个叫服务 Web 服务里面呢，去找到它。OK，点进来之后呢，你就会看到。LiLiCoCo 的很多，但是他们全部都是处于停用的状态。OK，那你就可以去看到你要现在想要使用的对应的是什么样的资料。它基本上 Drupal 大部分的 resource 呢，其实它都可以支援 RESTful 去直接操作它。OK，所以你可以在 resource 内里面看到你现在想要操作的是哪一种资料类型或者资源类型。然后呢，它就会告诉你，当你要操作这个东西的时候呢，路径是在中间这一栏。中间这一栏就是你看到它有哪些对应的路径，还有它可以对应使用的 mesh 有哪些。那你只要在最右边呢按下启用，OK，它就可以开始用了。那它在启用的时候呢，它会请你做一些基本设定，OK。那它首先呢是它的精细度的话呢，指的是说，OK，你在控制这些
启用跟停用的时候呢，你要控制到什么程度？是整个 resource 都开放呢，还是只有某些的？应该是某些的路径要开放而已。OK，那下面的话呢，mess 就是你可以指定说，OK，我现在只想把哪些东西开放成 list。假如你是在你希望你是在 Drupal 上面做管理的，然后只是希望你的前台去拿资料的话呢，你可以开 get 就好。那如果有时候可能我要做一些简单的 event side，那我想要往后面丢资料的话呢，那你可能就需要开一下 post，让它可以把资料送到后面来存。OK，那再下来的话呢，那个它资源的 format 的话呢，它预设的话呢就有 JSON 跟 XML 可以勾，那你可以决定说你想要使用哪一种的方法去做回传。OK，那再者最后一个呢，那个它的 authentication 的那个 provider 呢，就可以去调整说，OK，你要怎么样去验证我到底那个人打这个 API 的时候，到底是不是能打的？他预设的时候只有 cookie，OK，那 cookie 是什么？就是你现在当下登录人是谁？就是 cookie，OK，那这个我们后面晚点会再继续说，因为理论上大家应该是现在都会发现，就是我都用 API 在打的，我怎么可能登录处于登录网站的状态嘛？OK，好，我们先来试打一次。OK，这是 Postman 的画面，大家应该蛮多人都用过的 Postman 的画面。OK，那它在使用的时候呢，OK，那我就是直接从上面呢，刚才我们要试用的路径是 Node，我们是要试文章，所以我们 Node，然后呢，告诉他说我要拿 Node One。OK，那其实呢，你在问号的左边，跟你平常在 Drupal 里面看的网址其实是完全一样的，就是 slash node slash one。但是呢，如果你在后面加上了问号，然后呢，底线 format 等于 JSON 或者 XML 的时候呢，它就会变成 RESTful 的状态，它就会变成是去请 RESTful 来 holding return JSON 这种格式的时候，我要怎么样处理？OK。那所以说呢，这个东西一定要设定。如果你问号后面的那个 format 没设定的话，你这时候直接去打，你会发现它打出来其实就是你平常看网页的那个 HTML，它就整组出来。OK，那所以说我们现在跟他讲说，我们要希望拿到的格式是 JSON，所以我们那个它下面你看到它的那个 return 的结果呢，就会是一个 JSON 的格式。它看起来其实会蛮像是在 Drupal。拿到那个 node 之后呢，我直接把那个 node 做 var dump 出来的感觉，差不多其实很像，就是现在你看到的画面。OK，这就是我们拿到的 node。那我们刚才有看到，有发现一件事情，我们刚才前面的权限的时候呢，它是用 cookie，为什么这边可以拿呢？是因为 node one，我已经把这个文章做发布了。那我目前在站上面呢，我也是设定说。匿名使用者是可以直接看到已发布文章的，所以说呢，基本上就是等于说你不用登录就可以直接打，可以直接拿。OK，那如果你希望不希望做这样子的话呢，你可以把已登录，不是已发布文章呢，勾成必须登录才可以拿，那这时候他就没办法直接拿，那你就这时候就必须要用那个账号登录的方法才可以拿。但是 OK，那接下来我们要说，但是你 API 我要怎么样？做登录，你不可能像那个做那个 testing 一样，我去模拟界面按下登录画面嘛，不可能这么做。OK，好，所以说呢，另外就是有关写入的时候也是会有这个问题。OK，所以说呢，我们需要其他的方法。OK，它在核心里面呢提供了一个最基本的方法，就叫 Basic OAuth。OK，那跟刚才一样，我们就是到扩充里面呢去找到 HTTP Basic OAuth。OK，那它把它启用之后呢，你就会马上多看到，不用做任何额外的设定，就会马上多看到有一个选项可以勾，就叫做 Basic OAuth。那你只要一把它打勾之后呢，你在 API 这边的时候呢，指定 Basic OAuth，然后呢，在 Username 跟 Password 这边直接去设定登录的账号密码。OK，也就是说你平常在登录 Drupal 的账号密码是什么，在这边就是打什么，这时候呢，它就可以用了。OK，好。那这时候你看，我们现在改用 post，我们要写入一个新文章，OK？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直接把 JSON 放进去之后呢，打 post，你看到右边的画面呢，就会有看到那个它的那个文章就被我们建起来了，OK？好，那
这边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到底 JSON 要给什么资料。那其实它很简单，就是说，我们通常为什么会建议说你先去用 GET 呢？原因很简单，刚才大家在前面这边看到 GET 的这一个 return 给你的 JSON，你把它整组复制贴上过来，这边就是他要的格式。所以说你不用去猜说你到底要什么栏目，它到底栏目要怎么设怎么打，你就是照贴复制贴上过来，基本上直接送出，它是可以 work 的。只是呢，通常有些人也没有那么，我们不用用到所有的栏位。OK，假设像我们现在是要新增一篇新文章，所以说呢，像Node 的 ID 就不需要。OK，那有一些基本的像是预设发表啦，或者是预设字典啊这些东西，我可能也可以不需要设。那我只需要设一些就是必填的栏位就好了。那在设定栏位的时候，你可能也会看到一些额外的资讯。那其实基本上你要送的就只有两种的资料 key，一种叫做 target ID，这种通常是指就是说，如果有一些 entity reference 的时候呢，它会使用的 target ID。那另外一种是一般的栏位的时候呢，那你可能就是指定 value。OK，那我们可以现在一条一条来看。Type 的话呢，其实它的 entity type 也是一种 entity，那所以说它这边会使用的是它 target ID。OK，那 title 的话呢，它本身就是一种文字栏位而已，所以它就是 value 进去，它就会看到它 value 就在这里。那 body 的话呢，也是一样，它就是一种文字栏位，所以呢，我就是 value 丢进去。那因为它是 HTML，所以我多加了一个 p 给它用。那有一点比较特别的是在于说，我这个因为它的这个东西还需要可以设定它的就是输入的格式，你是用 Basic HTML 啊、Full HTML 之类的。那如果你没有特别的话呢，你看刚才 GET 拿到什么，就 Format 照贴就对了。OK，那接下来下面这个 Image 的话呢，我之前有上传一张图了，所以呢，我就先沿用那张图，所以我就直接告诉他说，target ID 也是等于它。OK，那它的那个 tag 呢也是一样，我就直接指定它的 target 的 ID 等于我刚才之前我先试好的那个建好的文章的那个 tag，我就先拿一个来使用。这时候建好就会长得像下面右边这个样子。OK，那它回传的时候呢，下面就会跟你拿到 get 的一样是完整的整组的 JSON 档这样子。OK，那到这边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好奇？哎，请。不好意思，有个问题，就是那个 JSON format 我们拿到的话，如果它的格式不是我们要的，有没有什么办法可以把它改写？问得很好，待会我们继续。下面还有一个，对，OK。好，那这个我们先暂放一下。那还有没有人有其他的问题？OK，好，那这边再跟大家额外多讲一件事情，就是大家应该有发现一件事情，就是我在上传图片跟标签的时候呢，使用的是 target ID。那但是有一个问题是，我通常在写文章的时候，不可能要求他说你只能用我已经上传的图片或是已经上传的 tag 吧。那这时候怎么办呢？其实基本上以他 RESTful 的状态来说的话呢，你就是你需要在这边去启用有关档案上传，像这边有一个档案上传档案的 RESTful，然后呢，或者是像刚才是 tag，那你就需要去启用 tag 那个分类的 RESTful。RESTful，然后呢，先用上传的这个 RESTful 跟 tag 的那个 RESTful，把你要新增的东西先传上去之后呢，再回到这边去指定它的 target ID 就 OK 了。好，那我们刚才有提问到的，就是说 OK，那它的格式看起来是比较就是有点太多了，我们要怎么样精简化？所以我们要来让资料精简化一下。OK，那这个的话呢，我们就需要请到Jupyter 另外一个蛮强大的功能叫做 Views。OK，刚才大家还记得在结构的第一条，我们说我们那个最后再看，对，就是它。我们进来这个 Views 里面呢，在 Jupyter 里面呢，它其实大部分的页面，包含管理界面，还有它的前台显示界面，都蛮特别的是在于说，
它其实都是由另外一个功能去产生出这个界面的，那个功能就叫 views。那它会直接在这边去设定说，那个路径下它要去拉什么资料出来，然后要有什么权限才可以看得到它，那它要长什么样子等等的之类，都是从这边去控制。所以你可以在这边看到，OK，有一些 admin 开头的这几个路径呢，其实就是你平常看到的管理界面。也就是说，如果你觉得你的管理界面，你觉得用起来有点不太舒服，你想调整一下，你可以自己，你可以，你是可以直接过来这边调整的，OK。所以你还可以看到一些前台上面看到的画面，比如说像分类项目，这个就是常见的分类页，然后最下面的首页就是我们看常见的首页，还有就是所谓的文章列表这种东西。那当然，它除了建成页面以外，它也可以建成区块，OK。看到这边有一个画面上的区块。这个就是显示的时候，你会看到它有一个东西叫做区块，它显示的类型就会是一个区块，那你就可以把它指定到画面的某一个角落。OK，那如果你是页面的话呢，它就会有一个独立的路径可以直接去使用这样子。那我们今天的话呢，要使用的话呢，是一种显示方式，就叫做 REST 输出汇出。OK，字可能有点小在上面。OK，那当你我们刚才启用了 REST 的这个功能的时候呢，它在 views 里面同时就会出现了这个资源项目。OK，那进来之后呢，我们建立这个 REST 显出汇出的时候呢，我们就一进来之后呢，就看到它这个完整的设定画面。OK，这对蛮多 Drupal 新手来说可能有点困难，有点复杂，它可能会感觉像看到一个鬼的感觉。但它其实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复杂。我们现在就是分一块一块、一个区块来看。OK，我们先把左边这一块先不管它。我们一开始进来的时候，最常需要先设定的，其实可能是中间这一块。OK，那中间这一块呢，包含什么东西？首先，我们开了那个 reset 之后呢，reset for 的这个功能之后呢，应该说 reset 汇出这种 views 的时候呢，我们需要指定它的显示的路径 所以刚才 reset 来说，OK，我们刚才使用是 slash node slash 一嘛，那我们这边就可以开一个 slash node slash 百分比，或者是 OK，我们现在 demo 来说，我就单纯只开一个 slash node，我一次把所有列表拿出来，因为以它的 reset 来说的话呢，它通常是可以让你针对资源去写那个写入或读出的，但它并没有一个总列表，所以我们现在 demo 就直接试图抓一个总列表出来给大家看，所以我就直接用 slash node 就好了。OK，那再下来的话呢，身份验证就跟刚才在 reset 那边看到的一样，就是说你可以去设定说，OK，你在这个路径下你要使用什么样的授权才可以去 access 这个路径。所以说呢，我现在先开跟另外一边一样，就是我先开了 base auth 跟 cookie。那通常为什么我还是会选择开 cookie？是因为如果像 get 这一类的东西有需要测试的时候，我可以用网页直接开，就可以看得出来我是不是正常的。对，那如果你都想直接使用 API 去试的话，那你也可以单纯开 base auth 就好了。OK，那再下来的话呢，存取权限这个东西的话呢，其实也很重要，它会控制说，OK，这个路径到底什么样的条件是才可以看。像我这边的话呢，是说，他只要能看到已发布的文章，我就可以看。那这时候呢，就算你开了 base auth，他就算不给你账号密码，他其实对这个路径还是可以拿的，因为是 base auth 是认证，是验证你的身份。也就是说，假设我现在设定说文章你只要匿名使用者就可以看，那其实他不要验证身份，我也可以看。但是，假如这时候呢，你把它设定说已发布的文章必须登录才能看，那这时候再加上 base auth 的话呢，它 base auth 没有指定账号的状态下，那它就看不到里面的资料了，这一点要特别注意一下。OK，那当然，再下来就是呢，它假设是你现在拉出来的资料是有列那个很多的话呢，你是可以做分页的，而且它可以在 receive 的状态下直接使用分页的功能。OK。那这些中间这一堆的话呢，就是这个 REST 的基本的功能。OK，那接下来我们就把画面移到左半边这边来。OK，左半边的话，你可以看到几个东西，标题那个其实比较没差。格式这边的话呢，你可以设定说它输出的时候要使用什么样的格式。OK，那像我这边的话呢，它一样就是可以说我可以勾说，我要用 JSON 汇出，我要用 XML 汇出。OK。
那接下来的话呢，它显示的时候呢，我可以指定说，OK，我现在就是要栏位。那栏位的时候呢，通常我们会出来的时候，我们会说，OK，这个栏位，那个这个栏位是什么值嘛？它通常那个栏位的 key 呢，因为它是一个 key value 的那个 JSON，那 key value 的那个 key，它预设其实是直接使用栏位的名称，但是有些栏位名称其实可能很长，或者是可能你没有特别去指定的时候，它可能其实是一个那个罗马拼音的栏位，就会看不太懂，所以这时候你可以从这边直接去替换它的 key 叫什么名字。OK，那接下来在栏位这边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直接指定说，OK，我想要显示什么样的资料，也就是说，有些东西可能根本不需要，比如说，像它发布状态根本不用嘛，然后或者是说，比如说它是不是置顶这件事情，我可能也不需要，那我就不需要在栏位这边去设定进来。那我这边就可以假设，像我现在就是设定一些基本的东西，像是 ID、标题、图片、内文跟标签。OK，那再下来的话呢，我就可以过滤一下。OK，我现在只需要文章，因为我们刚才前面说了，它预设会帮你开基本页面跟文章。那我们现在只需要针对文章捞出来而已，所以我就只有下一个条件是说我只需要文章的。OK，那假如你是希望只有已发表的才要出去，那这时候你可以再多下一个选项，叫做已发表。OK，那接下来的话呢，你可以设定一下它的排序。那我们就用常见的排序方法，就是用发布的时间来排序，这样子。OK，那当你设定好之后呢，你可以在下面预览看到它预设假设在这个状态下的时候捞出来会长什么样子。那当然，它是一个 JSON encode 好的结果，看起来可能没那么舒服。OK，所以呢，我们就直接用 Postman 再去打它一次。打出来长得就会像画面现在看到的这个样子，OK，它就比刚才简洁了。我现在就是一个，我就是输出一组 array，然后 array 每一个 item 里面本身就是一个，就是一篇文章，OK。那如果你是假设你是设定成那个 slash node 的 slash 一可以用的话呢，那你可能只有一篇，那这时候它一样是 array，但是里面可能就只有一篇这样子，OK。那从上面我们一个一个看下来，刚才我们页码要怎么用的话呢？OK，它就是直接用 page 等于多少，它的页码是从零开始。所以说，这时候假设我刚才设定是十篇一页嘛，那假设你想抓第11篇的时候，那我 page 可能就设成一。OK，那再下来的话呢，格式这边也要注意，就是一定要设。OK，那如果你不设的话，它就会告诉你说，本身这个画面是不支援 HTML 的，或者是说。可能这个页面可能有其他的 views 也有在用，只是它是 HTML 显示的话，那你可能反而会把 HTML 画面直接显示出来。OK，所以这边 format 也要记得设定。然后呢，我们刚才在上面看到的设定的 key 的话呢，它就会直接复写在这个地方，所以我们这边就可以直接把它写成一个比较好沟通的方法。比如说像刚才图片，它是 field 的什么东西，我直接就叫它 image。然后呢，tag 它可能叫 field tag，那我就直接叫它 tag 就好了。OK。不过这边的话呢，有一点东西，我觉得比较可惜的是在于说，像 tag 我们通常可能会选两个以上嘛。那当它的栏位后面是多值的时候呢，那个多值没办法帮你变成 array，它只能直接压成一个字串在这里。所以说呢，像我这边 tag 来说，我就直接用字串，用逗号去分隔它。那假设你想把它拆回来的时候，那我可能就只能拿到之后呢，再用字串的那个 spirit 去把它切成，用逗号切成一个一个项目出来拿出来这样子。那到这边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很快了，只花了50分钟。OK，还有没有什么问题好奇想要了解的？都 OK 吧，大家都非常的冷静。没有吗？好的，没关系。OK，那我们简报的部分到这边差不多。OK，那
这个画面。OK，大家看得到画面吗？好，我预想到可能后面可能大家没什么问题，那我们可以再多让大家，我们还要多准备一下，就是 OK，这是我们这次就是我做出来的一个算是 demo 的 site，那我们可以刚才的一些画面先带大家简单看一下。OK，你看到刚才看到的列表其实就是上面这一堆，那我们可以从这边返回主页，这是一个首页。OK，那。OK，那点进来之后，我们这边就可以看到刚才的我们就是设定的这个，刚才我们的示范的文章就在这里。OK，那那它有哪些栏位的话呢？我们在内容类型的管理栏位呢，这边我们都可以直接去设定，就是这是它的设定页面。那我看一下哦，应该会有一些比较 confuse 的东西，是刚才 views。OK，它的画面从这边看应该会比较大一点，大家看得到吗？字会不会太小？还 OK 吗？OK，那我看进来，OK，好，这是它的基本的画面，那 News 的基本画面，OK，那它刚才我们提到就是说，我们可以从这边直接去设定说它要使用的是哪一种格式可以用。OK，那通常基本上的话，Reset 的话，它只支援一种那个格式类型，就是 Series。OK，它其实是去借用后面那个，因为 Drupal 的底层其实是那个什么的 Symfony。应该是讲的 Symfony 的那个套件。OK，那它本身是就是借用那个套件里面的这个功能。它本身其实就是直接借用这个套件的功能来达成它 REST 的那个就是绘出绘入的效果，这样。所以你目前就是只能设定这个东西出来而已。OK，那栏位的话，当然你也可以不用栏位。那我假设直接用实体的话呢，你会看到它其实就跟我们平常在用 REST 一样，就是整组 dump 出来的感觉就是长这个样子。那当然，我们用这边就是希望可以做一下调整嘛，所以我们把它开会。OK，所以你看到这边就是它在设定别名的状态。这边就可以指定一下它的栏位。这边刚打出来的栏位在这里。好，那接下来就是验证功能，在这边。应该可以看得到，OK，现在有多一个 OS2，OK，我们待会再来跟大家说明一下。到这边这是 Views 的画面，大家有没有什么好奇的部分？我只是想更了解的部分，这算是 Drupal 蛮重要的一个功能之一，那它也可以用它来达成很多东西。那所以刚才来说，Reset 你要做一些比较客制化的显示的时候呢，它就可以在这边。那有一点要注意的是，在于说 Views 可以帮你提供更简洁或者是更多样化的 Reset 的 Get 的那个回传的结果，但是如果你要写入啦，或者是你要做 Post 啊、Delete 啦、Update 这 Patch 这些东西动作的时候呢，你就还是只能用它原生的那个 Reset 的那个 Web Service 才能去达成它的那个写入的动作。可以吗？大家非常的冷静。好接收政府提供的 Open API，基本上如果你希望吃 API 进吃政府提供的 API 的话呢？
Sofo 本身有一个功能叫做 Feeders，它比较特别在于它是帮你吃进来。OK，它就是它是帮你就是把资料吃进来，有点类似就是吃 RSA 这种感觉，只是它后来已经进化成就是其实不是 RSS，它是可以直接控制说你要吃进来的格式是什么，然后你要怎么样对应到你那个就是你的内容类型的栏位要怎么样做对应，它都可以从这边设定。那它可以吃 XML 格式，也可以吃那个 JSON 格式，那它也可以直接使用 XPath 去拆解任何吨架构的东西，这样子。那这个，如果你要接收政府的 Open API 的话，那这个应该可以帮得上你这样。还有什么样的问题吗？大家如果想要的话，也可以直接开麦克风讲，没关系。因为我们毕竟现在是在 QA 的阶段了。好，那接下来的话呢，因为刚才我们在做 API 的授权的时候，我们是用 Cookie 跟 BaseOS 嘛，那所以后来我有去研究了一下说，说 OK，那我们有没有可能使用一些常见的，比如说 JWT 或者是 OS 的方法来做授权的验证？OK，所以我去找了一下，它还真的可以，只是可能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完整，不过可行。那我已经都先把套件装进来了，OK 那。那因为我现在目前已经有装的 O 是 OS，所以我先有先 demo OS 给大家看。它的套件是这一个，叫做 Simple OS and Open ID Connect。OK，那你在就是启用之后呢？OK，我可以再直接过来这边去指定它的那个 API 的 token。它的 lifetime 是多久？然后那个它如果有用那个 password 登录的话呢，它的那个 refresh token 是多长？等等之类的，可以基本设定。那再下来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到 client 这边去建立一组 client。OK，它的 UID 是它帮你设定好的，但是你右边的那个名字啊等等之类的，都是你可以直接只要从这边设定的。OK。设好的，是我之前已经设好的。OK，那这边当然你想要做一些说明或者 logo，你可以这边设。OK，那再下来比较重要的是在于说使用者这里，它的 reset，它的 O，应该说它的 OS 的验证的时候呢，它可以支援 password 的验证。那如果你是用 password 的验证方法的话呢，就是一样打账号密码进来，然后呢进来之后呢，那个。为什么它比较小？好，OK，好，那这个是 OS 的话呢？OK，它这边的话呢，有几种做法可以用。OK，这个是我之前在试说，如果我直接打的，直接就是一般的方法去 generate 一个一般的 API 出来的话，OK，那假如你是用 password 的话呢，OK，它可以用 password 的方法去做授权，那一样就是这边填入你的账号密码，就跟一般的 OS 一样。那它的 OS 的验证地方就在标准的，就是 slash OS slash token 这里，OK。好，然后呢，这时候我假设直接去打的话，OK，你就看到它跟一般打 OS 回来是一样的然后呢，这时候我把它指定到 token 里面去，OK。
那它的 OS 呢，还提供了另外一个路径叫做 OS debug。OK，那你可以从 OS debug 这边呢去看到你目前这个 token 到底它的状态是什么样的状态。OK，所以你看到我们冲过去的 token 是这一个，那它的这个 ID 指的是那个使用者的 ID。OK，所以。可以看得到画面吗？OK，我回到这边来的时候呢，你可以看得到，这是我们刚才 issue 出来的，它一次会建两种，一种叫做 S token，一种叫 refresh token。然后呢，因为我们刚才说 API 的账号密码在做 OS，所以它就会带有 API 这一个项目。那你看到它的 users ID 是8，所以呢，我们在 OS 这边的时候呢，OK，我们这边就可以看到它的 ID 是8。然后呢，这个角色你现在使用的这个账号的角色有这一个，那所以说呢，你有对应的这些的 permission 可以使用。OK，那这时候呢，你就可以拿它。然后呢，去打，比如说我要拿资料，对，那我就可以一样用 OS 的方法去拿资料，这样，这是 OS 的验证方法。那当然还有另外一种方法是，我就是不想再另外新增一个，应该我就不是，我就是不想把账号密码丢到另外一个系统上。OK。对，那我就是不想把它丢到系统上，所以呢，这时候还有另外一种方法。不好意思，我稍微调整一下它的 OBS 那个 OBS 的设定。OK，那再下来就是那个 OK，我回到这边来。那另外一种做法的话呢，是你可以直接去跟它 issue 一般的 token，但是呢，它会有一个缺点是在于说OK，假如我用这种方法去 issue 的话呢？你一样拿到 token，但是你会发现没有 refresh token，因为你不是用某个角色、某个使用者在做登录，所以你在 debug 这边看的时候，你会发现就是它会坏掉，因为它没有 link 到使用者。对，OK，所以你会发现就是刚才 token 这边的时候，它这边会没有使用者。那我目前找到的解决方法呢，就是说，我们可以在操作这边的时候，直接去指定一个使用者。那它的特点就是，当你如果没有指定特别的那个使用者的时候呢，它就会以这个使用者的身份去帮你做 issue 这个 token。OK，好，所以这时候，OK，
时候这边再去跟它 issue 一次，一样不会有 refresh token，OK，因为你现在不是用 password 的方法，但是呢，你这时候呢来 debug 的时候呢，你就会发现它有成功帮你带入这个 user 了，OK，所以呢，在这边你也可以看得到，就是。OK，它的 token 有帮你自动把这个使用者带上去了，这时候就是可以以这个使用者的身份去做这个操作。对，这是目前我们看到的方法。那因为它目前还有一个方法，目前是比较不 OK 的，是在于说它其实可以针对这一个 client 去指定它的 scope，它其实 scope 是直接绑定到使用者的 role 上面。但是我发现这个在这个状态下的时候，因为它没有使用者的状态下，它其实那个 scope 还是不会正常生效。所以通常比较建议，我目前试起来比较建议做法就是你直接帮它设定一个预设的 user 上去会比较好一点。那我们来看一下刚才在那个聊天室的提问。能不能加一下条件是？OK，好，来试一下。它的条件是的话呢，在 views 里面的话呢，这次因为没有特，刚才前面简报没有特别讲到，是因为那个这次是 views 比较进阶的功能，它有一个东西叫上下文过滤器。简单来说，它是可以根据你的一些来源的资料，然后呢来做那个参数的调整，而不是像左边的那个过滤条件过滤是直接写死的。然后呢，是从现在刚才那个应该可以，直接拿那个来试。OK，所以这样就会不会有了。然后呢，就。OK，我们刚才拿这个来试一下，就是 OK，你现在没有加的状态下的话，因为它的条件是不符合，所以它就直接找不到了。好，那如果说我现在把标题加上去，然后呢？复制一个标题来看一下。这样就找得到了那就可以有一个标题。那当然，你可以参数再继续往下加。时间的话，就是一样可以继续往下加就可以了。它的发布时间，它一样是可以，就是从这边去控制。那只是在于有一点要注意是，它的格式可能不会帮你转换，所以你这边可能就变成要直接给它提供 testdump 给它这样子。
好奇一件事情。这边可能有一点会比较麻烦的是，没错的话，它的标题可能必须是要完整的。对，因为像这样现在不是完整的，它就达不到了。如果这个问题，对，那这个可能要在之后可能要再试试看。因为上下文过滤器通常它比较给提供的做法就是你提供什么，它就是会把这个条件是直接丢进去，用等于的方法，对，那顶多多值的话，它可能就是你可以设定说它到底是要 and 还是 or 这样子。这样子有没有那个解决你的疑惑？好，那我们再来下一个的话呢，如果不正常的使用量的话，OK，不正常使用量来说的话，目前我们还没有去试它，如果是自动如果你是自动检测的话，我目前好像还没用过。这个可不可以？看起来这个或许可以帮到你。它看起来可以针对某个指定路径呢，然后呢去设定它的速率，然后它应该就会超过就会把你挡下来这样子。对，那因为它这个基本上是锁路径的，那它 Lucifer 其实也是指定某个路径上而已。所以看起来这个套件应该是可以帮你解决这个问题。对，那因为我目前都没有使用到这个状况，是因为我大部分的状态都是，我们公司可能要做一些简单的网站，maybe 是 campaign site 啦，或者是一些比较是 official site 这种东西的时候，我不想特别帮他做一个后台的时候，我就会拿出 Po 让他慢慢来去上面写，然后写完之后呢，但是因为我们公司其实大部分的网站现在大部分其实是使用 Laravel 在做开发的，所以我就用 Laravel 方法去打 API，所以不论后台还是前台都在我们自己家，所以就不会有 Rate 的问题，所以目前是没有使用过 Rate 就是。OK，好，那到目前为止，这个是有关那个 OS 的部分，大家有没有问题吗？有什么问题？或者是跟 Drupal 其他有关，不一定是跟今天有关的主题，其实好奇有什么问题的话，其实也可以问。那大家可以一边看看，那我再来继续示范下一个是，如果使用 JWT 的话，那为什么我需要把 OS 砍掉是因为我发现一件事情，其实 OS 不用砍掉了，但是如果你要用 OS 的时候，JWT 那个模组要砍掉，因为JWT 会造成 OS 失效，他们可能刚好有撞到那个路径或者是某些功能，所以造成它如果你 JWT 启动的状态下，OS 会一直没办法正常验证。
搭配什么样的前端的话，以我们公司来说的话，我们比较多，因为我们网站大部分其实都是用 Laravel 开发的，所以我们其实是会请后端开在那个显示的话，那个假设我们有一个 Triple W 站跟一个 Admin 站的话呢，Admin 我就是用 Drupal 架，那 Triple W 那边的话呢，我就是用 Laravel，然后用那个。它本身提供的那个 HTTP request，然后去打 API 到 admin 的这个 domain，然后拿资料过去前台显示。那这时候前台的话呢，它可能就只需要把资料放在快群里面，然后呢直接显示，或者是说，我把部分的资料先整理好之后呢，丢在它的那个前台的资料，Laravel 那边的资料库。然后只是单纯做显示使用，但是是以这边做资料更新这样子。那另外一种目前还没使用，但是很有机会使用的是，因为我们有时候会接一些合作案，那他可能需要做一些问卷。那其实大部分的前问做做问卷这种东西的时候，其实我们家的前端他们可以直接使用 JS 的 framework，像 Vue 或 React 这些东西去编写。那但是他们在编写的时候，假设有时候他们会做一些问卷，那问卷客户会希望把资料存下来。那通常一种方法就是maybe 让他直接去打 Google 的 Google Sheet，或者是直接去常见的打 Google GCP 的 Firebase。对，那这个的话呢，就是也是其中一个方法，我可以把它的文章类型开好之后呢，我就直接。请前端打 REST 到这边来，然后把资料存起来之后呢，我再请我们的业务直接进这个系统，把资料去查看资料，或者是做汇出这样。这应该是目前比较常用的方法。那当然，我还有直接拿来使用当个人网站了。那当个人网站的话，就不会是使用 API 的方法，就直接前后台一起使用了。那通常如果会使用 API 的话，通常就是这样子搭配，就是，它只是主要是提供给管理资料或者储存资料用。那前面就是有前面专门显示用的程式这样子。这样 OK 吗？OK。那因为基本上它，如果你一旦开放成 API 的话，其实前面。就没有特别限制说一定要用什么样的服务才能做串签，因为它基本上就是 API 沟通，所以你只要能做 HTTP request，基本上所有的语言应该都是可以 work 的。好，那再下来，我们继续示范一下 JWT。OK，那另外一种常见的方法就是使用 JWT。OK，要把它安装起来。那就可以让它装好了。那通常，如果你不知道去哪里按设定的时候，我有一个习惯就是在这边直接看，它这边会告诉你，它对应的权限资料在这里，它对应的设定页面在这里。找不到它，来这边找就最快。OK，那在这边的话呢，它会要求你去assign 一个新的 key 出来。OK，那这边的话呢，我可能就需要建立一个。那盖 OAuth 不用，是因为那个 OAuth 它本身后面我记得它是因为它会要求编程师要求你进伺服器去处理。OS 这边在说明的时候，他会建议你就是建完这组 key 之后呢，放到指定的路径下，然后呢，他会有两个栏位去请你填写它的 OS 的那个 key 的那个 primary key 跟 public key 的路径，然后它才能使用。那如果是 JWT 的话呢？它就变成是从界面上直接去
所以直接 build 的一个 key 出来。OK，所以我现在呢去伺服器端 key 出来，稍等一下。这边大家可能比较看不到画面，因为我会直接去开我的伺服器。那本机能不能用？试一下。因为本身是 Windows 的电脑，它这个指令能不能执行？哎，可以耶，好，太好了，不用开始不行。就把它设上去，然后呢？告诉他是一个 JWT 的，OK，然后呢，用SHA-256的方法，OK，然后呢，Base64 encode 这个打一下勾，因为你看他这边在请你使用的时候呢，他这边有做 Base64 的动作，OK，所以这个记得是他是已经encode 过的，所以只要打勾。OK，储存完这样就 OK。那如果有一些，有时候如果你的 key 其实产生跟他期望的不一样的话，他有检查到的话，他会在你储存的时候就是会送警告给你这样子。好，这时候呢，我们这边就有这个 key 可以选。这样 key 设完 OK，它就 OK 了。那我们现在就可以打了。但是 JWT 我们要怎么生出来呢？OK，他这边呢是建议我们说，OK，如果你想要的话，你可以到他的那个路径有一个叫 JWT token 去，去拿 token，但是你会发现你一开始没有的，因为他要启用另外一个模组。叫做 JWT OS 的 issuer，OK，好，这时候我们再重新整理一下这个，OK，大家就会发现它 key 生出来了，OK，那这个 key 生出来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直接拿它来用，我们可以先来看一下。它的 key 是这个，OK，它的 key pass 出来就会长这个样子。它其实很简单，就是单纯在里面存 Drupal 的 UID 是多少，你现在使用的是 UID 多少。所以，这个路径就是我现在登录的人，他会以我现在这个登录的人去产生出这组 token。然后呢，有一点是在于说它的时效是一小时。你看它这个是它产生的时间是在刚才的9:24嘛，那它的有效时间是到10:24。所以这边要注意一下，就是它的那个有效时间是一小时而已。那如果你没过一小时，想要再重拿的话呢，就是要再去开这个页面。但是你开这个页面的时候，会有一个问题是在于说，它没登录状态下不能用。那所以说，其实这个页面它可以支援 BaseOS 的方法来去开这个页面。那你就可以用 BaseOS 的方法去先打这个页面，之后再拿到 token，然后再拿这个 token 去给那个，比如说前端去打 API 这样子。对，那它 JWT 就没有办法像那个目前试出来，它就没办法像 OS 一样说，我假设单纯只有 Client ID 跟 Client Secret 的时候，我单纯直接 issue 的时候，就是以某一个身份去 issue。好，然后我们到 Postman 这边来。
没关系。OK，那我们来这边把它切成 JWT 的方式。OK，然后我把刚才那个 JWT 切过来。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再试着打一次 list 看看。所以我这边要更换一下它的那个身份验证的方法。马上再去 issue 一首新的 SS。糟糕了。不知道为什么他不能用了。试一下看看，试一下瑞士的那边。哎呀，还是不行的。不好意思，这两瓶可能有一些。跟我之前试的状态有点不太，状况有点不太一样。不好意思，那这个游戏可能之后再试试看了，有机会我再分享出来。因为看起来是理论上应该是这样子是会有的，但不知道为什么它还是就是。授权是没有通过，这样，这游戏就破掉，不好意思了。F demo 失败。OK，好，到这边也差不多剩下最后的30分钟，那大家还有没有什么样的问题，或是比较什么地方比较好奇的吗？
或是有什么地方想要看一下实际操作，比较清楚一点的。随时可以，想要可以随时打开麦克风，不一定要用打字的，因为用讲的应该可以比较快一点。没有吗？大家那么淡，那么淡定。还是没有的话，那我们就在最后简单看几个祝福的东西吧。OK，那刚才状态报告的话呢，就是我们从这边进来报告，然后有一个状态报告这边可以看。OK。那刚才我们就是可以从这边看到，Web 我现在是用 NGS 在装的，OK，然后呢，我 PHP 目前伺服器我装到7.4，然后more information 的话要小心，这个大家去就是 PHP info 的东西，然后接下来资料库就是资料库，OK，那接下来的话呢，下面会有一些常见的东西，它会去检查你的某些功能有没有启用。那如果没有的话呢，他会建议你启用或是做什么样的调整，对，那都可以在这边看到。另外的话呢，另外一个比较常见的是最近日志，有时候你可能网页或者是有一些 bug 有出错的话，你后期发生什么事情的话，你可以从这边看。OK，这边就会有一些记录，像我刚才那一个，OK，我打进来之后，对，它有 SSD 9，它有告诉你说为什么。它就是从这边检查出来的，对，OK，然后或者是说他在你这个过程中，你可能做过什么事情，他这边都会有记录。那有时候如果你要回头去找问题的话呢，这是一个蛮好的用法的。那唯一要注意是在于说，它可能会 log 量会太大，所以有时候会建议就是，在哪个，像这边有一设定里面有一个日志。OK，你这边可以去指定说你的储存的上限到什么程度。那超过这个上限，它会每次在空 job 的时候就会帮你把做清理的动作，避免你资料库太肥胖。根据经验，通常去掉内容以外，那个它的 watch log 就是最肥的那一个。那除了这个的话呢，还有另外一种做法是，因为像我公司它，我们本身其实都是直接装成 K8s 了。那去掉从资料库看以外的话呢，我们还有一种习惯是，我们可以直接把它就是存成 system log，让它用 system log 的方法去看它。对，那它会直接真的去转换成那个就是去打那个 Linux 下面的那个 system log 的指令这样子。然后看一下。另外的话，大家应该看到现在这个画面是中文的。那它其实可以，Jupyter 本身是直接可以支援很多语言的。然后现在是中文嘛，那我可以随时从这边再加一个进来。日文，OK，那我一旦新增之后呢，它就可以再增加日文的界面出来给你用。那你就可以根据，比如说某个路径的时候呢，切换成某种语言，或者是根据使用者偏好的设定去切换语言，或者根据浏览器的设定去切换它的语言这样子。那当然，它现在也可以直接进行就是针对某个类型直接做 S8N 的动作，那就是等于说我这就算同一个路径，但是我可以根据状态去切换不同语言来显示，这样也是可以的。那你现在看到的这个画面呢，就是其实 Jupyter 本身在网络上是有一个翻译的伺服器在上面，然后可以提供所有人去做那个就是 open source 的去调整
那个就是社群的角度下去调整语言，建议我更多说建议他的翻译语气，因为他们预设语气都是英文嘛，你可以有翻译成你习惯的语气这样子。那他其实就是去那个伺服器把他的对应的翻译档抓下来，不论是核心还是模组，那只要有翻译资料，他就会帮你抓下来这样。那他一边抓的话呢，我一边看这边。那另外的话呢，他也可以定期告诉你说，有什么时间点，其实有某一个翻译有新的资料，那你可以再做更新这样子。他就会去帮你检查。OK，这是出口有关多语系的部分。这个也蛮好用的，因为像我现在，因为后台，因为像我们有使用到那个。我们的公司的官网，然后 official site 的话，它可能需要多国语系。那我请他们上来编写的时候，我就直接开 S8 让他们编写。那我会让他们在丢出去的，丢打 API 出去的时候呢，可以直接指定对应的那个语系，然后去给资料这样子。那它可以判别的方法就有这一堆。那这个是在这边界面上的判别。那如果你是要打 API 的时候呢？我也可以从 views 这边去指定他说，OK，我这边要出去的语系要使用哪一种语系？我是可以直接写死的，那我也或者是说根据某一个参数去调整。OK，那像我 maybe 我就直接把它设成繁体中文，那它出去就一律就只会是繁体中文这样子。那如果它有多语系档的话呢，那它就会变成是用繁体中文的那个版本出去。那但是如果你有多语系的时候呢，要多注意一点是在于说，不是句，你的查询条件这边的时候呢，你要记得看一下 distinct 这个东西，它才能确保它捞资料捞出来的时候不会出现 node 的重复，因为，它虽然说是多语系，但是其实它是在 Zookle 的结构上面，它其实是建出两组资料来放，一个是假设你现在这个东西的时候，它可能是一个放中文，一个放日文。对，那它捞出来的资料库其实就会变成2B，但是其实只有同一个 ID。那所以这时候你加上那个 distinct 的时候呢，那它然后你又指定只要某个语言的话呢，它就会只留保留那个语言的资料出来显示而已。OK，好，应该到这边差不多了。最后，大家还有没有什么好奇的部分，是想了解的部分呢？Google 或者是有什么使用情境上好奇？都没有吗？OK，那挂科聊表，哎，好，我那想就终结。谢谢这个 James 今天帮我们分享 Drupal 这个工具，然后我们开放化基金会这边也会持续的在看大家还需要什么样的课程。如果大家对某些工具或是软体有兴趣的话呢，也欢迎透过 email 的方式告诉我们，我们再去找相关适合的主题哦。我是老师来上课。然后今天的投影片跟简报都会公开在网络上面，可以到基金会的网站去看。哎，有没有人不知道基金会网站在哪里？需要看一下应该吗？都知道，ocf.gw，df.tw。哦，对，然后顺便广告一下，我们现在有收这个数位货币的捐款，所以可以用那个。Litecoin 也可以捐款给我们，Litecoin 也是一个虚拟货币啦。好，然后在右上角那边有一排工具列，上面有这个基金会的专案，点下去呢，里面就有开源教教我，不是不是，左边那个基金会专案。错了，
对，走错了，这个是社群的。啊，好。对，然后这边就有一个开源教我的那个小卡片，啊，这个开源教有人叫这过了个，过了，上面这对，这个，对。个，对，哎，不要点好了，啊，点了没关系，好，然后点，右边那一排就会有今天的简报的 link 跟那个YouTube 的 link 都在这边，对吧？有简报跟那个。这是什么录影档案？然后到时候今天这一场也会放上去，啊，然后就是这一场活动好像有蛮多这个 MediaTek 的朋友来参加，你们有需要统编的发票？顺便问，有的话在 email 跟我讲，因为我那个报名网页没有做统编的，所以我问了一下，你们应该是不需要，如果有需要的话，再赶快告诉我。然后你们公司好像防火墙的关系，刚刚有几位是连线是有问题，那有一位是已经放弃连线了，他就先我跟他说只能之后看录影档案了，他就是用手机也没办法解决，这样那就跟各位说抱歉，下次的话我们会看有没有办法突破防火墙，但是看有没有办法用别的那个会议软体来取代掉啊。好，那么今天就谢谢大家的参与哈。好，好，那就谢谢哎，大你要家，讲什么？不要，谢谢大家。哦，OK，好，拜拜，好，谢谢 James 啊，谢谢。拜拜，大家拜拜。